右边可以连新珠。神奇的队伍，你看像第一关啊，每次我们这个第一关齁，就比较麻烦一点齁，因为如果说你版面上没有四颗星你就卡星了。这样子四颗，但是因为刚好 combo 的加成，所以其实回复力蛮高的，回复力蛮高的。你看三 combo 就回一万四了，这是回复力是不错。谢谢 Jesse， 回屋公仔只能去电玩展买吗？好像在这个电玩展结束之后，好像有开放。只能去电玩展买吗？好像有开放，就是可以用网络买还是怎样？这个我不确定。好像不是只有电玩展可以买啦，放心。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把水屋跟文仲开下去，然后直接来打。先看清楚。哇，怎么打不死？孙策真的痛，这个麻烦。你直接开这个吧。我觉得是还蛮强的，讲得很心虚有没有？靠呗，卡星，靠呗，等一下，三四颗，四消，干妈的一直忘记，真的是很容易忘记，你们知道吗？
没心珠，干！这队太好笑，你们知道我打得多痛苦吗？太好笑！真的要习惯哎！我说真的，这玩这队真的是要习惯一下啊，不然真的是完全不习惯哎。滞销是新的玩法、啊，当拳皇玩是不是？这平砍，我觉得 OK， 这平砍 OK， 就是要当拳皇玩。那这边我跟你们讲哦，我们这边就消三combo就好了。要四颗三 combo， 要四颗三 combo， 这样就九康了，然后就可以洗技能了。三combo、欸、真的很容易忘记啦，我没骗你们啦，真的很容易忘记。你们自己玩看看，你们就知道了，很容易忘记。但是不得不说，这对其技能真的是很轻松，对不对？四八是很轻松。好，哦，我们来到王冠了。库拉是绝版卡，应该不是大部分人会新手的，那可以换掉啊。只是这是因为它放水人，只能放水人，所以就是限制蛮多的，蛮可惜的。来喽，各位！试看，我们用拳皇转法好不好？我看一下啊，要怎么转会比较好？
看一下伤害，要看最后那一张哦，最后那张是界王拳，183026多少？1亿多是不是？应该是1亿多啦。我电玩展每天都会去，每天都会去，好不好？好。